你或你的家人会时常咳嗽吗？常常觉得吸不到气、喘气或呼吸很费力，那你可能要注意是不是有慢性阻塞性肺病 （COPD） 的问题。慢性阻塞性肺病又称肺阻塞，台湾每年有超过5000人因为这个疾病死亡，常年在国人10大死因榜上有名。但国人对于肺阻塞的病识感却不足。肺阻塞有咳、痰、喘3大症状，由于症状跟一般感冒类似，时常被轻忽或延误治疗。但是肺阻塞若长期被轻忽，一旦急性恶化，后果将不堪设想。根据健保资料库研究显示，肺阻塞患者急性恶化住院的死亡率是4%，年龄越大或共病越多的病友，住院死亡率较高。即使出院之后1年的死亡率甚至高达22%。哪些人是肺阻塞的高风险族群？肺阻塞好发于40岁以上族群，其中有很高比例是吸烟族。有些人本身不吸烟，但可能吸到2手烟、3手烟。再来是室内外空污，最后一个危险因子则是家族病史，也就是遗传因素。由于肺阻塞的症状很容易被轻忽，有些患者咳嗽、流鼻水半年，却还是以为自己是感冒、过敏体质。我们要提醒民众，如果有咳、痰、喘3大症状，持续3个星期以上，尤其是有吸烟史、长期处于2手烟环境等危险因子的民众，可以利用肺阻塞自我评估问卷做初步的自我状况评估。另外，也可以透过1分钟登阶自己检测一下肺功能。如果没有办法在1分钟内爬30阶楼梯，就应该及早向医院的胸腔科报到，安排肺功能检查。目前肺阻塞的吸入剂治疗用药分为短效、长效2种剂型。短效剂型多用在急性发作的患者身上，使用以后会立即性感受到药效，症状得到缓解。因此，不少患者习惯在急性发作时采用短效型吸入剂。但是肺阻塞需要长期保养肺功能，如果一直只使用短效型药剂，恐怕会出现药物耐受性的问题。万一急性发作，恐怕会面临失去药效的情况。因此，建议肺阻塞患者长期控制病症，需要使用长效型药剂来作为日常保养。